这么好啊！我们今天来带大家看一下如何把日产战神 GT-R 带入到东风日产 N7 的车里面来。在主菜单里面点击更多应用，然后打开车联商城。在车联商城里边有一个声音，然后我们在这里我们就能看到 GT-R 的选项。我们点击进来，然后立即购买。我的资产里边有 GT-R 的音效，我们把它使用起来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试听一下。好了，这样我们就能把 GT-R 装到我们的日产 N7 里面来了。大家赶紧去场体验一下吧。